他为什么叫九八计划？因为当时刚刚美人讲，2012年的九月开始，国际的中低价的中旅游，它价钱很低。其实中旅游哈，简单跟大家解释，中旅游比较好的中旅游可以拿来做油炸用，那最便宜的中旅游拿来做什么？你知道吗？做汽车蜡。好、哦，就拉哦。就我们，而且怕拉，就加拉。对对，有加棕榈油的汽车蜡是很高，比较高级的汽车蜡才会加棕榈油。我有做过那个清洁剂代言，所以有、他们也有放一点棕榈油，那才知道那个棕榈树整颗都是宝，对，整颗都是有经济价值，也怕贵，有贵啊点。你看，就是有那个，就是成分会不一样，所以那个顶级的，它有好几层可以榨出油的地方不一样，这样子。所以我们不知道说它的酒吧计划用的棕榈。所以米奇干了，外是说米奇干了，公棕榈油的其中一个价钱没有，不一样，完全不一样。还可以说它在树干圈的里面，外面它的成分在这里面有好。所以我们现在也不能确定它拿的是汽车蜡的原料还是油榨油的棕榈油啊、这两种是不一样。那为什么叫酒吧呢？就是棕榈油98%。1%大桶加了铜叶绿素的甲油，那个是为了调色用。另外1%呢，不知来路的油，不晓得什么油，然后调成之后呢，就变成合成油，然后贴上味全的标签，就拿去到处卖了。所以很多人大概也吃到很多棕榈油。对、哦，这个叫酒吧计划。那就是棕榈油占98%。对，那在酒吧计划的前，而且我插个话哦，一般来哈、哦，一般来真的有去进口橄榄油。丢。他卖橄榄油、是真的有进口橄榄油，但是他放50%的橄榄油，对，然后他好像也有那个黄豆油，还有葡萄籽油、后来黄豆油都换掉，就是刚刚讲这个对，酒吧计划，还故意弄中该中油，他前好赚啊，他前一个阶段是跟高振利买油了，微大桶的哈，啊，真正大桶嘛哈，啊，然后分装成味全的小瓶，直接就专就拿去卖，因为他跟高振利批的，因为这是假油嘛，很便宜，可是贴上味全标签之后就变成真的，对，就从这个烂油变成 extra virgin 的橄榄油，然后就卖很贵，可是后来他发现说这样赚还不够快，所以弄了一个酒吧计划出来探撸嘴。你知道高振利怎么讲吗？他说出了这个事之后，他说棕榈油是所有油类价格最低的。对，高振利说连我都不用了，都不敢用，不太敢用。他说没想到味全会拿来用，后来侦办这个案子，他发现味全的比例竟然能够高达98%，他吓一跳，他的小抄还厉害，比他还夸张，真的。高振利自己跟检方说，他没想到味全那么。他被关，他没关哎，他这么敢，有人会关在一起。当初这个粮油决策会，就刚刚前面有讲那个价格走跌之后，他本来是用黄豆油，然后好好的、哦，后来因为他把这个棕榈油，虽然刚刚有讲说是有的是做汽车啦，不知道是不是那个，但是他至少他们自己下面棕榈研究所有去检验证实，他把它换成那个容易造成心血管堵塞的那一种，只适合油炸饱和脂肪酸价。偏高的那一种，而且刚刚宏毅哥你讲那一种，他说本来那个像味全绿果多酚，检方有拿去送验14种相关的这种产品，他标榜他的那个橄榄油大家都很喜欢啊，尤其如果标榜欧洲什么西班牙、意大利，直接拿起来喝，那谁要啊？对对，还有冷榨橄榄油，他都标榜50%，可是最后只剩下不到1%，对，所以大家花那么多钱买到都是这样，后来。当去年10月17号那个大桶不是出事了之后，大家开始去送验，其实他们在之前就知道他们的调和比例是不诚实的，而且他们再去检验报告，发现那个大桶的那个高振利卖给他的油很多都是跟含铜叶绿素，的确也超过那样的一个标准值，他们竟然就用中研所他们这个一个翁美玉他们所长就开始去伪造那个检验报告，然后让他们这个魏应聪他们可以出来开记者会说我们没有用到这样，然后而且检验报告一切都符合，让他们好像可以用无辜受害者。你不觉得那时候刚出来说他用标示不实吗？对，最后就用标示不实办嘛，焦点把他们。其实他们从头到尾，我要讲的是根本都知情，根本都知道啊。对啊，那一趟恶心背影，不法所得8亿，一年。他那个注解是不是要叫要求啊？不过我觉得这件事情哦，台北地检署其实人起码那里灯啊拢不只要亮嘞，对啊，对啊，因为都有那个蜡，都有蜡，对。不过我觉得北检很可恶哦，就是说你这个案子为什么要拖到一年才起诉？人家有钱啊，不是说是因为那个。这个魏应聪想说，他要捐2亿元新台币，赎罪券嘛，慈善基金会，然后每年再捐2000万。我跟你讲，可能是放屁，因为你看那个日月光张前生，他是去年被抓污染后进吸，一年一亿捐30年，30亿。30亿呢，拿出来嘛！你给高雄人呢、300万了，不要说三十亿，3亿了，拿出来！日月光，你拿出来嘛！我跟你说，这个是有典故。
欸，很少看到洪敬敏这么生气。不是，我觉得这些商人就黑心到这种地步啊。那个魏应聪要不要捐钱，那是他家的事。可是我讲的是说，法律的部分，你不能因为买赎罪券啊，你以为回到中世纪的欧洲啊，捐钱就可以无罪？为什么我说北检可恶？你如果去年就起诉，会不会发生正义猪油这假猪油的事情？嗯，应该不会发生。对对对，你害我们多吃一年的假，你害我们多吃一年的假猪油。那我问你，那时候马英九总统说只有伤心不伤身，我刚刚讲的那个是用标示不实来办，所以从高高举起，轻轻是放下。从卫福部那时候叫卫生署，就用这样的方式在办，那时候的态度就很清楚。所以马总统已经下指令，今天专家说吃那种那么烂的棕榈油，其实我们会得高血压跟心血管疾病，还有糖尿病。那你没有办法当场死啊，现在就是复健保费啊。所以总统讲说只伤心不伤身，对，真的伤心，没有他讲伤心没错，伤心没错，伤心血管要做那个。新官老驾，去年发生车祸的时候，邱文达还在，马英九现在话说，邱文达做得很好。新闻大话话，好，欢迎回到现场。我想这边财经专家汪杰明，我想问你一个问题：一般来讲，上市公司的负责人，如果公司有重大事件发生，要出来说话，要经过十二天吗？如果这事情发生，你第二天，尤其你是上市公司哦。我们举个简单，他说有程序哦，不能随便出来讲。不是，不是飞龙当天早上下午他就出来讲，没错，南桥啊。傅卫香是立刻第二天，对啊，就是事情发生了，他下午去鞠躬道歉，第二天还请律师再开。重大消息有那个大小之分嘛？对，因为这个消息是跟他的产业有关，只要你是上市贵公司，都要求你是立即马上要在公开讯息观测站先公布讯息，然后你最好的方式要去召开这个法说记者召开会，所以没有十三天。所以王品是大，王品是大过南桥吗？没有，所以要十二天才能讲。没有，王品的股价比。王品的股价比南桥至少贵了大概三倍，可是它规模没有南桥那么大。对，但是它股价不便宜，所以它更要出来说清楚，说它是观光股，它更要说清楚它的状况。那戴胜一说它是大上市公司，它随便不能随便出来讲，没有要有程序。你是越是上市公司，所以他骗我们吗？没有，他是绝对骗人，因为。而且这你知道有谁失职吗？其实如果他是在柜买中心，那是柜买中心失职。如果他今天上那个，那证交所的这个董事长要出来说话，你知道证交所是失职，事情发生这么大事情，他第二天就应该要做说明。网民乡民就说：“赶快出来说啊，赶快出来说，不是今天才讲，已经。”要求他出来说很久了，事情一发生，王品有出事的时候就已经他有用到正义啊，就已经出来讲，对啊。他应该马上啊停用，跟大家道歉啊。今天最新消息还有在隐藏，赔偿计划才对啊。今天最新消息还有隐藏隐匿，所以要台中市赶快处理。那他怎么十九号还跑去爬玉山？爬玉山，嗯。那孰轻孰重？那你不会亏七亿？有啊，爬玉山比较重要。而且王品旗下的餐厅不只用到这次的正义，他之前的那个收水油，对，收水油跟这个饲料油，他都有用到。还有，那么他的肉不是真的有啊？他有说可以拿发票来赔那个退款啊。你二月份的发票还在吗？相较四月吃过，相较于还在吗？相较于阿基斯，他的态度真的是。对，我是来讲一下吼，即个我有一边去听即个张忠谋演讲，啊，叫人家问讲，你核心竞争力是啥？大部分的人拢会听想要讲伊的自成嘛。对对对。伊讲无，我的核心竞争力叫做伊用英文吼，叫做即个诚实啊。对。哦，正直啊。正直。正直 ，integrity。那给他接受那个《华尔街日报》的专访，你知道吼？那这个啊，记者就问他说。你现在这个自成哈，某一个自成现在情况怎么样？他说我确实已经输给三星某一个部分哈，这样。那可是这个他说那厂商你的下游厂商怎么看？他说我都跟下游厂商说，我们现在确实输给三星，但是2016年我就追回来了，所以如果你愿意跟我们配合。这个把努力把那个什么这个换缓下来，好，那我们会很感谢。讲啊，他这个他说，其实结果厂商全部都跟他配合，这样。那他说为什么厂商会跟我们配合？因为他说，因为我们很诚实，对，我们很诚实，诚实就不行，对，不行就不行，而且你要跟厂商真的讲，讲，哎，厂商就能够谅解。对，他的用的英文字比诚实还要更高，还有正直的意思，正直而且诚实。那你知道半导体产业是，我这样讲真的是心酸呢。
你知道半导体产业真的拿我们台湾食安跟半导体产业真比，我们真的可以把半导体生产东西吃进肚子里。嗯，你知道任何像苹果很麻烦，比如说今天他要进来要生产一个产品卖给苹果，他可能需要半年到一年的认证。你知道认证不是只有认证他家的公司，还认证他周围你的上游厂商，你用谁的设备啊，你用谁的零件，然后你用的是谁的油，然后全部验证完半年到一年，甚至还有到两年时间才跟你说你 OK， 那我再陆续的下单试单，试单完之后你觉得都全好，那已经三年了，那我才跟你大量生产。你看魏应聪，伊的想法拢是啥？我出代志就是用砍伊，我出代志方逼人。不承认。用钱啊，用钱该管。捐钱嘛，捐钱。然后三十亿的食安基金也是。你得到同意嘛？讲一亿啊？对啊。不承认。冷眼，你别管冷眼。管冷眼。也是啊，都是用钱啊。还有钱可以，不承认。钱可以搞定任何件事，钱可以搞定所有国家。我是觉得遇到这种危机的时候。所以你感觉我要讲的是讲，有人去讲。马政府、马总统他拿了十亿，对，这个事情搞不好是真的哦。对，而且你们知道这些人，因为马政府拿钱出来的人都是从大陆过来的，从大陆过来最爱就是拿钱来封口。嗯，日月光是不是？日月光在大陆搞了一个2000多亿的那个投资案呢，毁誉反响的。你说中国大陆那一套拿回台湾，对，给钱，什么事都可以解决，但真的爱给钱呢。危机的时候看出这个企业的文化，像王品这个表现，我就觉得非常糟糕。他这个已经是接二连三。你知道高雄哈，一杯饮料红茶哦，5块钱大杯的，那是哪一年？现在啊，我们在花莲，我怎么买豆浆？15块是一整瓶。今晚11点，请收看新闻哇哇哇。